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同学会上，我穿着沾满机油的工装到场，立刻成了笑柄。当年的校草张强看着我的工服冷笑：“李明，这是什么打扮？修机器的吧？”富二代王少杰端着红酒杯补刀：“看你这身打扮，这顿饭钱你付得起吗？”就在他们嘲讽正欢时，餐厅经理突然出现，一个意外的举动让所有人都惊呆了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周二下午，我正在车间检查设备，口袋里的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掏出来一看，是一条微信消息，发信人是我高中时的班长张强。李明，老同学，好久不见，高中毕业10周年了，咱们班准备办个同学聚会，你必须来啊！我擦了擦满是机油的手，犹豫了一会儿才回复：时间地点定了吗？周五晚上7点，金玉满堂餐厅，市中心那家，地址我发你。张强很快回复道，还附上了一张精美的电子请柬。我看着那张请柬，心里有些犹豫。自从高中毕业后，我就很少与同学们联系了。一方面是因为工作太忙，另一方面也是因为我性格比较内向，不太习惯社交场合。不过10年一聚，的确应该去看看大家。好，我尽量准时到。思考再三，我还是回复了张强：太好了，大家都很期待见到你。张强发来一连串的笑脸表情，放下手机，我继续专注于眼前的工作。这批设备很重要，必须确保万无一失。师傅，这台机器的参数似乎有些偏差。小王指着控制面板说道。我仔细检查了一下数据，果然发现了问题，调整一下程序，把第3组参数的容差值调小一点，然后重新校准一次。好的，师傅。小王立刻着手操作。我喜欢亲自动手解决问题，这让我有成就感。虽然有时候会弄得满身机油，但这种踏实的工作状态让我很享受。金玉满堂餐厅是市里最高档的中餐厅之一，以精致的粤菜和奢华的环境著称，是商务宴请和重要场合的首选之地。据说消费不菲，一顿饭下来少说也得几千块。周五那天，我原本打算提前结束工作，回家换身得体的衣服再去参加聚会。谁知道下午刚到4点，厂里就出了紧急状况，一批重要设备出了故障，需要马上处理。李师傅，B区那批设备出了问题，客户那边催得很紧，电话那头的语气焦急。我马上过去。我二话不说，直接赶往现场。到了现场，情况果然不容乐观。这批设备很关键，如果不能及时修好，会影响整个生产进度。我和技术团队一起检查设备，逐一排查故障。问题出在主控制单元上，有一处程序逻辑错误。经过2个小时的检查，我终于找到了问题所在。要不要叫软件部的同事过来修改？同事问道。来不及了，我自己改吧。我直接坐到电脑前，开始修改程序代码。我对编程还是有一定心得的。又过了1个小时，代码修改完成，重新编译后上传到设备中，开始测试吧。我命令道。设备启动后，各项参数都恢复了正常，测试结果也符合标准。太好了，李师傅！同事们长舒一口气。要不是您亲自出马，这批订单肯定要延期了。后续的测试你们盯紧点，有问题随时联系我。我交代完，看了一眼手表，已经是晚上7点20分了。糟了，同学聚会要迟到了。
我心里暗想，但已经来不及回家换衣服了，只好简单洗了把脸，用湿巾擦了擦手，直接打车前往餐厅。在车上，我回想起高中时光，那时的我是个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学生，成绩中等，不爱说话，没什么特长，也没有特别要好的朋友。班长张强则是学校的风云人物，成绩好，长相帅，会说会道，女生们的追捧对象。另一个同学王少杰是当地一个富商的儿子，从小就开豪车，用名牌，一直看不起我们这些普通家庭出身的同学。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了，我自言自语道。到达餐厅时，已经是晚上7点50分了。站在金玉满堂餐厅门口，我突然有些不自在。这家餐厅装修的金碧辉煌，门口停满了豪车，进出的客人个个衣着光鲜，而我一身沾满机油的工装，与这里格格不入。算了，既然答应了要来，就硬着头皮进去吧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走进了餐厅，在前台报了包厢名称后，服务员带我前往预定的包厢。一路上遇到的客人都用奇怪的眼光看着我，似乎在疑惑这样一个工人怎么会出现在这种高档场所。推开包厢门的那一刻，包厢里的谈笑声戛然而止，所有人都转头看向我，眼中充满惊讶，有些人甚至掩嘴窃笑。李明，有人小声议论，语气中带着明显的惊讶和一丝不屑。包厢里大约有20多人，都是当年的高中同学，他们穿着考究，男的西装革履，女的珠光宝气，与我的工装形成鲜明对比。班长张强是第一个反应过来的，他从座位上站起来，脸上带着尴尬和一丝轻蔑，但还是装出热情的样子。李明，终于来了，我们等你半天了，抱歉，工作上有点急事耽搁了。我简单的解释道。没事没事，能来就好。张强上下打量着我的工装，然后语带嘲讽地问，这身打扮，你现在是做什么工作啊？在一家工厂。我平静地回答。工厂啊？张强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对身旁的人说，给老李安排个座位。我被安排在了角落的位置，旁边坐着几个在学校时就不太熟的同学，他们勉强和我打了个招呼，就各自聊天去了。我环顾四周，发现大家都分成了小圈子，谈笑风生，似乎在炫耀各自的成就。我去年升了部门经理，公司给配了辆宝马3系。一个西装笔挺的男同学正在说，那算什么？我上个月刚从迪拜旅游回来，那边的7星级酒店简直太奢华了。另一个人不甘示弱，我老公前段时间刚给我买了个爱马仕包，限量款的，排队排了好久呢。一位女同学炫耀着手中的名牌包，服务员端上了一道道精致的菜肴，大家边吃边聊，气氛越来越热烈。只有我坐在角落，默默地吃着面前的菜，偶尔应付几句旁边同学的客套话。李明，毕业后一直在本地发展吗？坐在我旁边的王磊随口问道。一直在这边。我点点头。做什么工作啊？看你这打扮，是修设备的技工吗？王磊继续问。差不多吧，在一家工厂负责设备维护和技术开发。我简单解释道。哦，技工啊，那工资还可以吗？现在技术工人挺吃香的。王磊语气中带着一丝居高临下的怜悯。还行吧，够用就行。我淡然回答。我表弟也在工厂上班，每个月7、8千的样子。王磊点点头，很快就转头和别人聊天去了。随着酒过3巡，菜过5味，
同学们的话题开始变得更加直接和赤裸裸。来，咱们玩个游戏，每个人说说自己现在的月收入，最低的人罚酒3杯。当年的班草，现在某公司中层的张强提议道：“好啊，好啊！”大家纷纷响应。我先来，我现在月薪税后3.5万。张强得意地说：“我4.2万。”又有人跟进：“我们家是做生意的，不算固定工资，但平均下来每个月也有10来万吧。”当年的富二代王少杰不屑地说：“就这样。”大家轮流报出自己的收入，从2、3万到10几万不等。轮到我时，所有人都带着好奇和一丝嘲笑看着我。你呢，李明？技工一个月能拿多少？张强问道，语气中带着明显的挑衅。我淡然一笑，还行吧，够花就行，别这么含糊啊，说个具体数字呗。王少杰起哄道，就是。大家都说了，你也别藏着掖着了。其他人也跟着起哄。我正准备随便应付过去，只见曾经的班花刘琳打量着我的工装，轻蔑地说：“看这身打扮，能有1万就不错了吧？”哈哈，1万都悬。王少杰大笑，这身工装，怕是连这顿饭钱都付不起吧？张强也跟着笑道：“别为难老李了，这家餐厅一个人少说也得7、8百，可能是他1周的工资了。”我没有反驳，只是淡淡的笑了笑。在这种场合，解释什么都显得多余，不说就算了。下一个。张强见我不说话，便转移了话题。就在这时，包厢门突然被敲响，一位服务员走了进来：“不好意思打扰各位。刚才结账时，系统显示王先生的信用卡额度不足，无法完成支付。”服务员礼貌地说道。王少杰的脸一下子红了：“怎么可能？我这卡额度有30万呢，一定是你们系统出问题了。实在抱歉，我们已经尝试多次了，您可以换一种支付方式吗？”服务员依然保持着职业微笑。王少杰尴尬地掏出另一张卡，用这张试试。服务员接过卡片离开了，但没过多久又回来了。王先生，非常抱歉，系统显示这张卡已被冻结，无法使用。王少杰脸色铁青，同学们也面面相觑，气氛变得尴尬起来。你们系统肯定有问题，我昨天还刷过这卡呢。王少杰恼怒地说。服务员为难地说：“要不我请经理过来处理一下。”“请吧。”王少杰没好气地说。几分钟后，餐厅经理匆匆赶到，他刚一推开包厢门，目光就落在了我身上。经理的脸色瞬间大变，惊讶中带着惶恐。他快步走到我面前，恭敬地鞠了一躬。包厢里一片死寂，所有人都目瞪口呆地看着这一幕。“李总，您怎么来了也不提前说一声，我好安排。”经理的声音既恭敬又带着一丝责备，仿佛我这个老板太不给他面子了。我淡淡开口说了一句话：“账单记在我名下，另外把张总准备的那瓶82年拉菲拿上来。”啪嗒啪嗒啪嗒，清脆的声音此起彼伏，那是所有人手中的筷子同时掉在了桌上和地上的声音。整个包厢里鸦雀无声，只有筷子掉落的回音还在空气中回荡。张强张大了嘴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刘琳惊讶地捂住了嘴，王少杰更是呆若木鸡，仿佛见了鬼一般。经理深深鞠了一躬：“李总，马上就去安排，实在抱歉没有提前准备。”“没关系，他们是我的高中同学，今天是同学聚会。”我平静地回答。经理如蒙大赦，急忙退了出去。临走前还不忘对服务员使了个眼色，
服务员立刻上前收起了掉落的筷子，并换上了新的。包厢里的气氛一下子变得诡异起来。刚才还高谈阔论的同学们，此刻都默不作声。有些人甚至开始悄悄地整理自己的衣着，仿佛生怕形象不佳被我看清。李明，李总，您是这里的老板。张强终于找回了自己的声音，但说话还是结结巴巴的。我微微一笑，这家餐厅是我集团旗下的产业之一。集团？什么集团？刘林忍不住问道。就在这时，经理带着2位服务员回来了。一位服务员手中拖着一瓶醒好的红酒，另一位则推着一辆小推车，上面摆满了精致的小点心。李总，82年的拉菲已经准备好了，这些点心是厨师长特意为您准备的。经理亲自为我倒了一杯红酒，然后转向其他人：各位贵宾，这是我们餐厅珍藏的顶级红酒，平时是不对外出售的，一瓶市价接近10万元，今天能有幸品尝，全靠李总的面子。听到这个价格，同学们倒吸一口冷气，眼中充满了震惊和羡慕。对了，李总，关于新城区的那个开发项目，明天还需要您亲自过目一下文件。开发商那边已经同意了我们的条件，只等您最后签字确认。经理递给我一份文件，我简单浏览了一下，在最后一页签了字。明天我会派人去接这份文件，让法务部再审核一遍细节条款。我说道。好的，李总。经理恭敬地接过文件，然后退到一旁。这一系列动作彻底打消了同学们的疑虑，他们终于确信我李明就是这家高档餐厅的老板，而且看样子背后还有一个不小的集团公司。李明，不，李总。王少杰终于鼓起勇气，想要道歉，刚才多有得罪，我不知道。我抬手制止了他的话，没关系，多年不见，大家也不知道彼此的近况。李总，您现在究竟是做什么的？张强小心翼翼地问道。我是星辰集团的董事长，我简单回答。星辰集团就是那个做高科技设备和连锁餐饮的星辰集团。刘琳的丈夫一下子站了起来，语气中满是不可思议。就是前段时间收购了锦江酒店集团3家5星级酒店的那个星辰集团。另一位同学也惊讶地问道。我点了点头，没有多说什么。刘琳的丈夫立刻掏出手机开始搜索，很快他的脸色变得异常复杂。怎么了？刘琳问道。星辰集团董事长李明，36岁，白手起家，创办了市值近100亿的企业帝国，旗下拥有10几家高科技工厂和多家高端餐饮连锁。去年刚被评为中国40位40岁以下商业精英之一。刘琳的丈夫念着手机上的信息，声音越来越小。包厢里再次陷入了沉默，但这次的沉默中充满了震惊和懊悔。李总，我们真是有眼不识泰山啊！张强站起来，端起酒杯，想要敬酒。我笑着摆摆手，别这么说，我平时就是这样，习惯低调。今天刚好去工厂处理了一些问题，所以穿着工装就来了。原来您说的在工厂工作，是指亲自去工厂视察啊？王少杰恍然大悟，脸上堆满了讨好的笑容。是啊，我经常亲自到工厂一线检查工作，解决技术问题。做实业就得脚踏实地，不能总是坐在办公室里纸上谈兵。我说道。李总，您这几年是怎么做到的啊？能不能给我们讲讲您的创业故事？有人问道。我简单讲述了自己的创业历程。高中毕业后，
我进入了一家机械制造公司做技术员，那时候工资很低，但我学到了很多实用的技术和管理经验。2年后，我和几个志同道合的朋友凑了20万块钱，租了个小厂房，开始做精密零部件加工。创业初期确实很难，我们经常加班加点到凌晨，有时候连续几个月赚不到钱，差点就撑不下去了。后来通过不断改进技术和产品质量，终于得到了一家大企业的订单，才算是真正起步。再后来就是不断研发新产品，拓展业务线，从单纯的零部件加工到整机设计制造，再到现在的高端设备集成和智能化解决方案。餐饮业是我们近几年才涉足的领域，主要是看中了高端商务餐饮的稳定回报和品牌价值。那李总，您平时也是这样穿工装视察工厂吗？刘林好奇地问。对呀，我每周至少有3天时间是在各个工厂车间里度过的。很多员工到现在都不知道我是老板，以为我只是个技术主管。我笑着回答，太厉害了，不愧是身家上亿的企业家。有人由衷地感叹道。同学们听完都露出了敬佩的表情，气氛开始变得热络起来，但总感觉有些做作。大家的眼神和态度明显与先前不同，言谈举止间都充满了讨好和奉承。李总，你有没有什么成功的秘诀可以分享一下？张强问道，语气中带着明显的巴结意味。没什么秘诀，就是坚持和专注。很多人创业是为了快速赚钱，但我更看重的是产品质量和技术创新。我始终相信，只有真正能解决问题、创造价值的产品，才能在市场上立足。钱只是副产品，不是目的。我解释道。李总说的太对了。王少杰立刻附和，我就是太急功近利了，所以生意一直做不大。我看着他那张油滑的脸，心里微微摇头。半小时前，他还在嘲笑我是个修机器的工人，现在却装出一副虚心求教的样子。李总，我最近正好在考虑换工作，不知道您公司需不需要人才？我在市场营销方面有丰富经验。一位当年的同学试探性地问道。是啊，李总，我在财务方面很有经验，如果您需要的话。另一位同学也赶紧表态。我婉转地回应，公司的招聘都是通过正规渠道进行的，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官网投递简历。不过我建议大家还是要找适合自己的工作，不要盲目跳槽。接下来的时间里，同学们争先恐后的想要和我交换名片，希望能建立更深入的联系。但我知道，他们中的大多数人不过是看中了我现在的身份和地位，希望能从中获取一些好处。李总，我们做个朋友吧，以后多联系。王少杰一边递上自己的名片，一边热情地说。好啊。我礼貌地接过名片，但心里知道，这种塑料友情并没有什么真诚可言。晚上9点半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公司那边的紧急电话。喂，小王，什么事？我接起电话问道。李总，美国客户那边突然提出要修改合同条款，说是要增加一些技术参数和交付要求。我们法务部认为这些要求可能会增加我们的成本和风险。电话那头的助理语气焦急。我知道了，你先安排一个视频会议，我15分钟后到办公室。我说完，挂断了电话。各位，抱歉，公司有点急事，我得先走了。我起身告辞。李总，这么快就走啊？我们还没聊够呢。张强依依不舍地说。是啊，李总，再多坐会儿吧，
我们还有很多问题想请教您呢。王少杰也跟着挽留，改天有空再聚。我笑着回答，然后对经理说，把账单结了，给大家安排好送车服务。经理连忙应下，李总放心，我会安排妥当的。李总，我们加个微信吧，以后好联系。不少同学掏出手机，想要加我好友。我客气地扫了几个关系还不错的老同学的码，然后转身离开了包厢。离开餐厅时，我的专车已经在门口等候。上车前，我回头看了一眼餐厅的灯火通明，心中没有任何波澜。这10年，我经历了太多，早已看淡了很多事情。在车上，我接到了张强的微信消息：李总，今晚实在是太意外了，我们都没想到您取得了这么大的成就，希望没有冒犯到您，改天我亲自登门拜访道歉。我笑了笑，回复道：不必了，大家各自有各自的生活方式，没什么对错之分，祝你一切顺利。放下手机，我想起了今晚那些同学看到我身份后的表情变化，忍不住摇头苦笑。人情冷暖，世态炎凉，不过如此。到达公司后，我立刻投入到工作中，处理美国客户的紧急需求，直到深夜12点，问题才基本解决。开车回家的路上，我的思绪又飘回到了同学聚会上。那些曾经的同窗，如今都走上了不同的人生道路。有人在大公司做着中层管理，有人经营着小型企业，有人成为了专业人士，还有人只是普通职员。但无论身处何种位置，人们似乎都很容易被表面现象所迷惑，用肤浅的标准来判断一个人的价值。回到家，我换下工装，简单冲了个澡，站在落地窗前俯瞰城市的夜景。窗外的灯火如同人生的起起落落，最终都会归于平静。其实，我并不怪那些同学的嘲讽和轻视。在这个看脸看钱的社会，人们习惯于用外表和身份来判断一个人的价值。穿着工装，满身机油，自然不会得到尊重。但当身份揭露后，那些曾经轻视你的人又会立刻改变态度，变得谄媚讨好。但我坚信，真正的价值不在于外表，而在于内心的坚持和行动的力量。这10年来，我从一个默默无闻的毕业生，成长为一家大型企业的掌舵者，靠的就是这种信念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